来看到高雄新达电厂在昨天晚间8点多经传爆炸巨响，厂区东南侧的燃气机组更新改建工程基地正在施工。当时燃气新2号机进行运转测试的时候，疑似因为天然气泄漏导致起火燃烧，火势在大约半小时之后扑灭，还好没有人伤亡。而台电强调这起事故没有影响到供电，市府则要求立即暂停这个机组试车作业。附近的新港里长也痛批，新机组还在施工就发生严重的事故，真的是很可恶。低垂，远远就能看见远处冒出橘红色火光，熊熊大火伴随浓浓黑烟直窜天际，时不时还能听到巨大的爆炸声响，场面实在惊悚，附近居民全都吓坏。那是伫厝内底，伊就是窗户蹦一个做大声的。事发在9号晚间8点多，高雄的新达电厂燃气新2号机在进行运转时，因为天然气外泄酿祸，突然起火爆炸。这个天然气流的中间的管线有一个地方漏气，目前初步的判断是这个样子。明天所有团队召集来，就是要再查这一件事情，就是在什么具体的位置、什么样的原因发生的，我们会把那路口查清楚。所幸消防局火炮到场抢救，24分钟后就将火势扑灭。而市长陈其迈和副市长林清荣火炮到场作证时，还发生意外插曲，传出有当地里长到现场质疑自己在当天下午3点多就看到台电人员撤离，一问才知道厂区有气体外泄，但自己和周边居民都被蒙在鼓里，不满台电没有提早告知和疏散。对此，高雄市副市长林清荣表示，没有听说3点就有外泄情况，自己8点才接获火灾报案。记者高雄综合报道。